哎，这边五哥啊，这边五哥啊，在哪里？干什么东西啊？上厕所。上哪里看的？那一间小白象刚进去。刚进抽烟吗？不要。好，本分局接获情资，掌握张姓男子在本辖经营职业赌场。那经过多日的跟监搜证，那发现赌客聚赌时，那进行攻坚查缉，那当场查获赌场负责人以及赌客共25人。并查扣赌资、抽头金以及赌具等相关事证，全案依法依情侦办。